轴旋背栏杆自动焊接，翻转后路径交导4。我们今天讲这一个地方，我们以这个为范例。首先，我们做翻转后应该是这边靠近我们，我们先做靠近我们的。那这一点的 S 多少？那这一点的 S 跟这边一样，也是负922。那 Y 是多少 ？Y 20加140，160，160加1，170。好，那么170翻转之后 ，Y 是多少？照公式就是757减170，就是587。好，那我们来先做这一点587。首先，我们要进到第二控制，交导，然后接一正，转180度翻转。好，180度，然后换回第一控制来做焊接交导。首先用加在最后 ，K 用8，然后抓目前的参数100 mm/s。S 负922 Y 我们刚刚算的是587 OK。 好，来看一下。OK， 没问题。那么把刀子斜一下，进到卡式坐标，Y 减，反方向了，1、2、3 ，RZ 加1、2，好，这个角度 OK 了。OK 之后，我们就变成关节坐标，用修改抓机器坐标。OK， 好，那么前面路径用理想来做。那么之前要插点，插点之后退刀用卡式坐标 S 减1次、2次、3次，换成关节坐标，用修改抓目前机台的坐标位置 ，OK。好了之后，之前再来插点，再移到新的第一点，把 B 轴转正，用卡式坐标 RY 减1、2、3 92.872，速度放慢。91.9、91.6、91.5、90.663，好，放慢。90.3、90.2、90.1。90.00正好，换回关节坐标，用修改抓目前机台坐标 OK。 好，再来我们再插一点，插点移到新插的这一点，我们让负38接5变成0，速度放最快。那么负的，所以要用接5正，28、18、8，速度放慢1个，0.058，再放差1，好，变成正的0.019。OK 了，用修改抓目前机台位置 OK。 那么前面再插一点，再移到这新的这一点，那速度放最快，接3正太高，
然后修改这一点资料，用抓目前机台坐标位置。好，那么顺便把 U 变成90°， V 90°，不允许这个小误差存在。OK， 好，那么头尾看到尾，我们现在做了5行，然后 run 之后看我们目前斜插进来焊接点。到了这焊接点之后，我们要沿着这个路径爬到最高点。好，那么我们先把速度放慢，再来爬的过程就是6、7、8，继续往下降。我们的路径，首先我们让接山往上爬，接山往上爬之后 ，X 是放负方向，太多少一点。好，那么 Y 也是往正爬。好 ，OK 了，我们就直线 log 这一点。那么再来接山往上爬，速度放慢，接1往负方向。接2往正方向。好，直线 log。那么接3，接1减，接2正。好 ，OK， 直线，接3正，接1负。接2正 ，log， 好，最后一点，接3正，接1负，接2正，好 ，log 最后一点，直线。之后我们推到卡式坐标，速度放最快 ，S 减1、2、3，换成关节坐标，用直线记录这一点。再来 B 轴转正，换成卡式坐标 ，Y 减1、2、3，92.87，速度放慢。91.9。91.5、91、90.86、90.5、90.3，速度放慢。89.899，过头，回头。90.9、90.00，正好。关节坐标，用直线记录这一点。那么接5负38要变成0，所以用接5正，负28、负18、负8，放慢1格，负0.058，再放慢，负0.0换正的0.019。OK 了就记录这一点，用直线功能。好，再来把速度放最快，接3正，往上抬10米米，然后直线把它记录，但是要用修改，把 U 改成0， V 改成0，我们不允许极少的误差。OK， 好，那么这一边就好了，总共14行，我们来看一下 ，run。好，完美。完美之后，我们就存档。那么档名叫做 test 4R， R 表示反转面，4是它的位置。test 4R 放在低槽 CMS GAC data， 然后存档。存好之后，重新洗掉画面，
教导资料变成空的，然后做另外一边。另外一边，我们来看图。我们刚刚做这一边，刚刚做170是这边，140、20、160加10， 170，没错，刚刚是做这里。现在我们反转之后的做这一边，那这边 SZ 还是一样，但是它的 Y 就是150，打的公式就是757减150，就是607。好，开始做这一点。现在洗干净了，用加在最后的功能，可以用8，然后抓目前的参数100。那 S 是-922，然后 Y 是607。OK， 好，到定位，然后转它的角度，开始坐标 RY 减 Y 值，所以是 RY 加10度、20度、30度。RZ 箭头在这边，所以 RZ 是减1。2。OK 了，这2次了。这2次之后，我们就变成关键坐标，用修改抓机器坐标。OK， 好，前面用理想1，前面插点，插点之后变成卡式坐标 S 减，退1、退2、退3。变成关键坐标，修改，抓目前基态位置 ，OK。那移之前再插一点，那么插了1点之后，我们要这一个把 B 值转正，这一点不动。我们先移到低点。在高的位置，如果在低位转就很危险了。B 值转正，变成卡式坐标，Y 减1次、2次、3次，92.871，放慢速度，92、91.7、90.9、90.5。放慢，90 ，OK 了。好，然后变成关键坐标，用修改抓目前基态位置 ，OK。好，38，我们要把它变成0，再差一点。移到低点，38用J5减，速度放最快，J5减28、18、8，放慢1个，0.5码放慢，0.4、0.3、0.2、0.1、0.0。OK， 修改抓目前基态位置。OK， 好，再来差一点到新的这一行指令，速度放最快，接上正。好，来修改目前的基态位置。OK，
么头尾到尾，现在到了5行，乱一下看看。好，焊接点在这里。那么再来第6行路径，我们就要沿的这个坡爬上来。首先把速度放慢，接3正。那么接1是负，接2是负。好，这点 OK， 直线记录。再来接3正，然后接2是负，接1是负，负我们放慢一点。好，log这个直线，然后接3正，那么接2负，接1负，好，log这个直线。好，接3正，接2负，接1负，log这直线。好，最后一点，接3抬到最高，接2，再来。好，接1负 ，OK 了，然后 log 它，全部 log 好之后，卡死坐标放到最快，向后推到1次、2次、3次，变成关节坐标，直线 log。好，再来 B 轴转正，变成卡死坐标y 减1、2、3。然后速度放慢，好，就4.00，变成关节坐标，然后 log 这一点，再来正38接5要变成0。把速度放最快，那用接5键28、18、8，放慢速1格，0.58放慢速2格，0.4、0.3、0.2、0.1、0.084 ，OK， 然后 log 这一点 ，log 完了之后，速度放最快，接3正，抬高，然后 log 这个点。用修改，把它的 U 值变成0，V 值变成0。OK， 好，我们来 run 看看它的路径，完美。完美之后，我们要把左边的插到第1行前面，头尾放在头，变成第1行，用插档。把我们刚刚存的 test 4R 插到前面，然后 run 来看一下它整个路径。好，再看一次。好，没问题了，没问题。再存档，档名还是 test 4R 点 cc， 存档，结束。爱你不怕时光悄然风长，爱你不怕寂寞缠绕心肠，想
后，谁在路上？